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民国105年指考，好，这个选择题第23题，好，也就是多选题的这个第3题哈。来，各位，他说以压力 P 呢为纵轴，体积 V 为横轴，在一个装设有活塞的密闭容器里面啊，这个一末理想气体在300K 的时候 ，PV 的曲线如图9中的曲线一哈。来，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图哈。这个图呢，其实有玄机啊，因为在我们讲的这个理想气体气力动力论里面哈，这个算是物理里面哈一个比较小的一个问题了哈。那大家对这个东西多半来讲是不太的这个熟悉哈。其实这里是 P， 这里是 V， 这个画出来呢，我告诉大家一下，这其实每一条都是双曲线。好，我们讲理想气体的总能量，它叫3/2PV， 所以在能量固定的情况下 ，PV 呢相乘等于定值，所以这是双曲线。而且我等一下预告一下哈，因为你总能叫3/2PV。所以 PV 的乘积越大，总能就越大，所以其实越往外面的这个能量越大。好，它一开始设定的条件呢，这个是乙的状态，乙的状态，那你先看懂这个图哈。来，各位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哈，他说 X 呢，是这个容器里面填充该理想气体一末，那温度提高到600K。好，你看到这是一末300K， 这是一末600K。那其实呢，如果我们这样说了哈，刚刚讲过总能量是不是叫3/2PV啊？这个3/2PV 也可以算 N 乘上2/3RT 哈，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温度是2倍，其实总能量是2倍。来 ，Y 是容器里面改填充2末在温度300K 的曲线。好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好，那这里也是一样，总能叫3/2PV， 也可以叫 N 乘上2/3RT 啊，所以这里2末300K， 2乘以3也是600，1乘以600，2乘以3，这个都是什么？都是600啊，所以它暗示一些事情哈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这个 A 他说 X、Y 都是曲线柄X 呢是曲线甲Y 呢是曲线 D C 的话 X 是曲线 D Y 呢是曲线柄哈。来，各位，这个 A、B、C 呢应该是一个组合哈。好，来，各位，这里面关键就在我刚刚讲哈，理想气体的总能呢叫3/2PV， 也可以叫 N 乘以2/3RT。好，所以基本上按照刚刚的这个条件来看的话，基本上怎么样？基本上后面这两个条件呢，基本上是一样哈。来，各位，如果是怎么样？如果是这个 S 呢是容器里面一末600K 嘛，对不对？那 Y 的话呢是2末300K， 所以其实 S、Y 的能量都是一样哈。那基本上都是刚刚这个的2倍这2倍。所以这个图呢，其实我们怎么样？我们稍微怎么样？稍微判断一下。好，这个答案呢应该会变成什么？应该有机会会变成什么？变成这个 P。好，比如说你这样看哈。好，我现在设定同一个 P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你看乙的话呢，这是 V0， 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呢，到了怎么样？到了这个丙以后，它变2V0，那总能也可以写3/2PV嘛，所以显然丙是乙的2倍所以呢，这个答案的话应该是怎么样？应该是 S、Y 都是曲线柄，所以 A、B、C 的话选 A。来，接下来呢 D 跟 E， 曲线 S 曲线 Y 气体分子的方均跟速率呢，它的比呢是根号2:1还是2:1呢？那基本上这个选项呢就怎么样？就简单一点点的啦。来，各位，因为方均跟速率我们算过哈，叫 m/3kT 大 m/3RT ρ/3p 开根号有3种写法哈 ，m/3kT 开根号大 m/3RT 开根号ρ/3p。那主要是跟这个所谓的绝对温度的开根号成正比。那刚刚题目讲哈，一个是600K一个是300K， 那温度如果2倍，速率就是什么？速率就是根号2倍速率就根号2倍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第一的话呢，答案就选什么呢？就选 D应该是根号2倍。好，所以这个题目呢，考大家一点点这个理想气体的能量，好，以及方均跟速率的概念这个其实呢，题目看起来好像很可怕，但是本质上其实并没有非常非常的困难来提供给大家来参考一下。